I declare the decision as adopted. Congratulations, China. Hi, 大家好。Hi, 左莹。哇，我们现在是进入中国风元宇宙空间了吗？这个地方太酷了，是谁创建了这个空间？是我，我看到中国茶文化申遗成功的新闻，把大家聚在一起。不好意思，我的日本朋友给我来讯息了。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特に東福寺は開尊聖職師が仏館禅師のもと治療され、多くのものをいただき、日本に将来いたしました。その中でもお茶の種は聖地の静岡に植えられ、栽培方法等を指導され、静岡茶の茶道とされています。恭喜中国茶生意成功。我的好朋友爱喝茶的老陆最近回到法国，正在请他的前老板喝中国茶。Hello， 大家好，我是爱喝茶的老陆。还记得我回法国前，我老婆给我准备了好多茶叶吗？所以今天我准备带上一些茶叶去我的法国朋友家里。Question please, what is the proportion of green tea in the overall consumption of tea in China? 80%. No, 58%. Basically 58. Maybe it's a bit different last year. Young people, ladies, they love green tea. I drink it in the summer, in the morning, so I like it as well. I had a lot of it in China. 英国人有喝下午茶的习惯，我们一起去看看吧。英国人每天都离不开茶，那最早的英国茶呢，也是来自中国的。现在在英国的格林威治那个有个卡提萨，那个茶船就第一艘从中国运茶过来的。好多英国人呢会品各种各样的中国茶，包括绿茶。This is your favorite white tea. More than 10 years. A lot of Americans go to Hawaiian supermarkets to buy Chinese tea. 很多亚洲人呢，白人，特别是白人，都喜欢到我们夏威夷超市来买这个中国茶，像这些铁观音啊，和这些普通的中国绿茶呀，或者是茉莉花茶、乌龙茶，都是特别受欢迎的。Yeah, yeah, yeah. Thank you. When you're starving, you know. Oh, yeah, it was very good. The other one, so. 看来大家都喜欢中国茶，那我想你们也会喜欢这个的。To me, Chinese tea culture seems very elegant. 来自东方树叶的神秘力量让我愈发好奇了。让我们一起穿越回现实，接力挑战，探寻中国茶文化。我想去看看浙江金华旁岸的干茶厂。我听老师说，我们金华这里有茶厂，今天正好机会来了，我来跟当地村民人饮大旗，我今天非常开心，跟我们走。今天是等于中国古砧厂正式启动的日子，邀请我们村里面来赶这个节目。赶茶厂到底是赶什么？等于是来喝茶以后就是一个风俗而已吧。Aujourd'hui, j'ai expérimenté la culture chinoise autour du thé. J'ai appris qu'il existe six grandes sortes de thé en Chine. J'aimerais savoir quelles sont les six sortes de thé. 那这个问题应该也难不倒我，看一下。Hello， 这个是白茶，哎，评论君在这里，哎，青茶、黄茶、红茶、黑茶那个普洱，哎，非常好的。这个是那个普洱茶，普洱茶，陈年的普洱，陈年普洱哦，我已经很多年了。哇，陈年老茶就跟功夫一样的，它需要时间的沉淀，啊，不可能说一年时间它就会出功夫，啊，一定是茶
常年的积累啊，那如同我们好的茶，它是自带茶气的。所以中国人喝茶不光是说喝个味道，它是什么茶药结合的，就像一武同源一样。我练功夫不光是为了搏击，为了打架，我也是一种修行。所以这个中国的茶文化跟我们的功夫文化，它是一脉相通。Andiamo a vedere, andiamo a vedere come saltiamo questo tè verde di Hangzhou, il Longjingcha, come lo saltiamo nella padella cinese, come lo prepariamo. Today I'm at Longjing Tea Village to learn how to roast green tea with Mr. Fang. 炒给你看看啊，是怎么炒的啊？回锅主要是通过这个手腕呢，推、抓、扣，稍微压住一点点。How many people roast tea every year? 我们这个村总共有2000多人，600多户人家。嗯。几乎每家每户至少有一个人这样炒茶。因为不均匀嘛，大的筛出来我们还要继续炒。它这个从一片叶子，一直到可以喝，这个过程是很漫长的。嗯。工序是很多的。嗯。啊。And that's how you make green tea.But I've heard that Jingshan Tea Banquet is also famous. Could we take a look at that? Jingshan 茶宴始于唐，盛于宋。最早是金山寺以茶代酒宴请客人的迎客礼。如今这种茶文化已经从寺庙飞入寻常百姓家。茶对我的生活来说，其实意味着全部。我们的前辈，我们的父辈就是茶一代，那么我们茶二代呢，接过他们的一个接力棒，去更好的利用新媒体，然后利用我们现代的一些科技等等啊，将传统的优良的传承下去。晋山的点茶呢，它也是我们晋山茶宴的一个重要的环节。我们平时呢也会约上三五好友，穿着美美的汉服，然后呢，一起品品茶，吃吃茶点。